我们要怎么样去更改 Google 商店的区域，做一个全球的数字移民呢？很多网络服务在不同地区的服务价格是完全不同的，在不到五分钟的时间内把自己的 Google 账号改成自己想要的区域，从而购买对应区域比较低价的服务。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和大家分享一下 Google 商店更换区域要如何操作。为什么我要更换 Google 商店的区域呢？最直接的原因就是很多网络服务在不同地区的服务价格是完全不同的。比如说 Telegram 会员，美国区 4.99 美元一个月，合计人民币34元，而土耳其区只要 13.49 里拉，合计人民币只要5元。再比如 HBO Go 在香港地区一个月需要78港币，合计人民币68元，而在菲律宾地区一个月只需要99菲律宾比索，合计人民币只需要12元，价格相差足足5倍。同样的，菲律宾区的 Spotify 价格也只需要17元人民币一个月，基本上只有其他亚洲区的五分之一。这个羊毛不薅，感觉有点对不起自己。所以我们要怎么样去更改 Google 商店的区域，做一个全球的数字移民呢？有小伙伴会说，我没有菲律宾或者土耳其的代理 IP 和信用卡，也可以操作吗？现在搞一个菲律宾或者土耳其的 IP 倒是还是有办法的，但是菲律宾和土耳其的信用卡太小众了。不用担心，答案是肯定的，不需要菲律宾或者土耳其的 IP 和信用卡也可以操作。今天就向大家演示如何操作，通过我的方法来操作，100%可以成功。那我们开始吧。我们要有一台有谷歌原生商店的手机，因为我们订阅服务是需要在应用内内购的。如果是国内的手机的应用商店是没有办法内购会员的。我用的是 Google Pixel 3，现在淘宝价只要600多，还是非常划算的。目前安装的也是最新的安卓12系统，用起来基本没有卡顿。打开应用商店之后，我们可以先确认一下自己目前所在的区域，点击右上角的头像，然后选择设置，选择常规，点击账号和设备偏好设置。我们可以看到目前所在的国家是中国，下面有个切换到美国商店，我们去点击发现是没有反应的，这个地方是没有办法操作的。以我们现在的商店，我们到 Telegram 上去看一下，如果说要购买高级会员的话，发现它的价格是每个月 4.99 美元，要30多人民币，还是比较贵的。下面我们正式开始操作，操作不需要在手机上面进行，我们直接在电脑网页上操作就行了。首先我们先去搜索 Google Pay， 也就是 Google 支付，点击打开主页之后，我们点击这边的设置，设置里可以看到我们有一个付款资料，我们可以看到付款资料这边的国家是中国，因为我们下面的地址是中国的一个地址， Google 就是根据付款资料的地址来判断商店所属的国家。明白这个之后就很好操作了，我们首先要做的就是把现在的这个付款资料给关闭掉，按照提示去输入密码，这边去选择一下原因，我们就选择不需要付款资料，点击确认关闭，这边的话已经跳转到另一个页面了。我们点击返回，然后到 Google Pay 的主页去看一下，可以看到我们现在已经没有付款资料了，然后我们点击添加付款方式。我这边用的是 Capital One 信用卡，它的一个好处是可以通过浏览器的插件无限生成虚拟信用卡，特别适合海淘刷单。对 Capital One 信用卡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点击视频右上角的链接观看这个信用卡的申请教程。我们这边接收一下手机验证码，手机卡我用的是月租3美元的这个美国实体手机卡，感兴趣的小伙伴也可以到我频道去观看一下这个视频。验证成功之后，这边我们去选择一下获得一个新的虚拟卡片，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已经自动填充好了，下面国家去选择土耳其，因为这边是需要我们再重新去输入信用卡的资料，接下来去输一下土耳其的地址。作为一名爱国青年，我一般都是用当地的中国大使馆的地址，我们直接在 Google 搜索土耳其大使馆地址，我在这边已经可以看到这个地址了，我们直接把它复制过来到地址第一行，第二行不用填，邮编的话我们在下面这里也可以看到这个邮编，把它粘贴过来，区的话我们就填这个城市，省市的话我们就还选这个，点击下保存，我们可以看到已经设置完毕了。我们再点击一下设置，可以看到我们这边付款资料的国家已经变成了土耳其。接下来我们到手机上面的 Google 商店去看一下，
首先我们需要把 Google Play 的商店去给清空一下缓存，先停用，然后把这个缓存清除掉，储存空间也可以清空一下，清除完成之后再次打开商店，还是到设置里来看一下，我们可以看到这边的国家和地区已经变成土耳其了。接下来的话，我们就可以去 Telegram 去内购会员。我们首先是需要把 Telegram 给卸载掉，卸载掉之后然后再重新安装。我们这里可以看到这个价格还是美国区的 4.99 美元，主要原因是我的这个手机上面登录了多个 Google 账户。我们就先到设置里面，然后选择密码和账户，可以看到我这边登录了三个 Google 账户，我把其余的两个给删除掉，只留下一个我们土耳其的账户，然后再回到这里来看一下，可以看到价格已经变成了 13.49 土耳其里拉，也就是只需要5块人民币一个月。通过这种方法，我们就可以顺利的改变 Google 商店的区域，购买到非常便宜的会员服务。另外我之前还做过一期视频，如何搞一张菲律宾的电话卡注册 Gcash， 从而注册比较便宜的菲律宾 Spotify， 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点击这个视频来观看详细的教程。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内容，相信通过以上的演示，我们每个人都可以在不到5分钟的时间内把自己的 Google 账号改成自己想要的区域，从而购买对应区域比较低价的服务。如果说大家在观看视频的过程中或者实际操作的过程中有任何疑问，欢迎在视频下面给我留言，我看到会第一时间回复大家。如果觉得本期视频还不错，欢迎点赞订阅分享，这会对我有非常大的帮助，也会鼓励我做更多的视频帮助更多的人。那我们下期再见。